垂钓诸天1059集缘由。呸，大蛤蟆斜着眼睛吐了一口口水，一脸不屑，就这智商坑起来是一点压力都没有啊。不去管叫唤的大青牛，大蛤蟆一脸的猥琐，瞬间在雪地之中蹦出去数千丈，可怕的气息在蛤蟆身上散发，让蛤蟆落地之处的积雪直接炸开。深达数百米的积雪在大蛤蟆眼中不值一提，瞬间雪地之中就出现了一个直径千米的雪白大坑。大蛤蟆一脸激动，自己可是血统高贵的三夺金蝉，寻宝能力不夸张地说自认第二，没有哪个种族敢认第一。而此时大蛤蟆背上开始浮现出了一缕缕的金丝，形成半枚巴掌大小的铜钱。三足金蝉通灵，寻宝能力可怕无比，哪怕是一株祖药也不能够让大蛤蟆背部出现半枚铜钱。一株祖药最多让大蛤蟆背部出现几缕金丝，而如今大蛤蟆背上的金丝可是大多数的上百上千缕相互交织，形成了半枚铜钱。重宝！大蛤蟆嘴巴都快流出来了，能够引动三足金蝉的天赋神通，其背部形成半枚铜钱的宝物绝对是珍贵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大蛤蟆会这么心黑，毫不犹豫地坑了大青牛的原因。至于良心，不存在的。大蛤蟆毫不怀疑，要是这头蠢牛率先发现，也同样会下手敲自己闷棍的。这他妈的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打了大青牛闷棍的大蛤蟆兴冲冲赶到地点，定睛一看，不由呆滞，一对眼睛之中充满了疑问。门儿，就这点小把戏还想困住牛爷，门儿都没有。牛魔裂天拳！大青牛人力而起，可怕的劲力在体内涌动，瞬间一蹄的击出，直接震碎了大蛤蟆布下的封印。数十上百吨雪冲天而起，洋洋洒洒的向着四方飘落。大青牛一点也不停留，深知大蛤蟆是什么货色，去晚了只能够喝点剩汤了。鼻孔之中冒出了一股股白色炽热的雾气，一对眸子四处张望，而后急匆匆地在天空之中踏步，头顶两根苍劲的牛角划破空间，向着处于呆愣处的大蛤蟆顶了过去。我顶你个肺，走你！大青牛有些疑惑，不知远处的大蛤蟆在干什么，但是想也不多想，瞬间自虚无之中出现在大蛤蟆的旁边，一边的牛角顶在大蛤蟆柔软的肚皮下方。哎呦，蠢牛，你下手真黑！猝不及防之下，大蛤蟆直接被撞飞出去，撞入到雪地之中，只剩下了余音缭绕。卧槽，真他妈的见鬼了，怎么到哪儿都能够遇到这个鳖孙。大青牛摇晃着牛头向下看去，顿时是一蹦数十米，一张牛脸之上惊疑不定。死蛤蟆，这就是你说的重宝？大青牛伸出了牛蹄子直接挡在身前，一只蛤蟆腿正好出现在大青牛的蹄子下方。大蛤蟆偷袭不成，脸上带着讪笑，收回了满是肌肉的大腿，脸上也是古怪无比。蠢牛，咱们这是第几次遇见这个土鳖了？三次了，见鬼，我俩都横跨虚空，不知道经过了多少星域，居然还能够遇见这个鳖孙。大青牛也是一副见了鬼的模样，一脸不可置信。别的不提，反正遇见这个鳖孙肯定没啥好事儿，要不弄死这货得了。大蛤蟆一脸的痞子样，看向北风的目光之中充满了嫌弃。别，你是不是缺心眼啊？当然是先把宝贝炸出来了。大青牛恨铁不成钢地说着，而后与大蛤蟆对视眼，阴笑起来，看向北风的目光之中不怀好意。也是啊，话说这个土鳖真富有，好家伙，能够让我的天赋神通呈现半枚铜钱的宝物非同一般，就当是报答我俩的救命之恩了吧。大蛤蟆舔着一张脸嘿嘿笑着。这是哪儿？陷入到昏迷的北风意识清醒过来，出现在一处奇异之地，不分天地，不分四方。渐渐的，一幅幅画面开始在这方空间展现出来，如同快速地翻阅着书本，场景不断的变换。与翻书不同的是，眼下场景可以称之为历史，这画面赫然是古元界的历史，无数波澜壮阔的画卷展开，有大能一念裂天，有武者背负太古神山重达一军，更是由
羽族的强者挥动翅膀斩断天地，无数人族喋血，上万年历史一幕幕在北风的眼中闪过。这些信息太多，北风只能够选择挑一些重要的信息接收。在这方奇异的天地之中，时间甚至空间都不存在，也不知过去了多久，北风的身形缓缓自这方空间之中消散。原来如此，这下彻底与古元界的人族绑在一起了。原本我帮助古元界之人的人族，是因为同属人族，哪怕最终没有帮上太大的忙，自己随时可以抽身而退，可现在却不同了。古元界大能临死之前，为了不让羽族得利，残魂直接融入到天道意志之中，让天道意志坚持到现在，也没有被羽族彻底的掌握，更是有大能直接利用滔天的阵法辅以天道意志，居出了古元界的星辰核心，导致古元界哪怕被羽族攻下也没有太大的帮助。北风清醒过来，但身躯却完全感知不到，失去了知觉。北风没有慌张，梳理着古元界的所得。北风神色复杂，没有想到无心插柳柳成荫，一直在寻找超级星辰核心，但却与之失之交臂，反倒是在古元界之行，却是意外得到了这一颗超级星辰的核心，甚至更加的强大。天道意志已经坚持不住了，快要被羽族炼化，为了不让羽族得到星辰核心，所以交给了我吗？这下羽族可要气得不轻，超级星辰核心在我这儿，哪怕彻底炼化古元界的天道意志，也不能够让古元界的灵气复苏，唯有动用羽族的祖星，让祖星完全的融入到古元界，方能够让古元界重新焕发生机。北风已经从中得到的信息中明悟，赫然是自己回归时天道意志干预，让被封印的超级星辰核心被自己所得。同样，这是一份巨大的因果。如果说之前的北风随时可以抽身离去，不管古元界人族的死活，但现在古元界的超级星辰核心被自己所得，这可不是白得的。得了好处，却是不想出力，除非北风可以强大到摧毁整颗古元界，否则一旦有了足够的能力之后，却不作为，放弃古元界的人族，直接会被古元界辐射千万里星域的距离击杀。天道意志要被羽族彻底炼化了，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已经没有了选择，哪怕北风是外界之人，但终归还是人族。听众朋友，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。